我好吗？大家不要去抢了，把这个帽子留给我。你的那个脑袋太大了，脑袋太大了，戴不了帽子，没办法，快点都留给我。我最喜欢就是渔夫帽，你们都不要抢，好吗？好吗？好吗？明天好像是中午11:2929分，大家都不要抢啊！这个帽子不适合你们，你看这个颜色适合我们这种年轻的小姑娘。我差点进了。我们30岁以上的姐姐们都不要戴了，都不要买了。你现在还纳闷你怎么会活不了？就你这种人，就插出去，直接就拉黑。你看这个帽子的颜色是个蓝色，对不对？蓝色这种帽子搭配起来很难配的，又不是黑色，不一点都不百搭。再加上它是个渔夫帽，是不是？那个渔夫帽它需要脑袋稍微小一点，不能太大，而且也有头发也要多，对吧？我们这种才适合，你们都不适合。呵呵。是不是？还有那个什么衣服，对吧？那些衣服你看都是那种青春洋溢的颜色，不太适合带带娃的姐姐们，对，不太适合带娃的姐姐们，对不对？所以大家就不要抢了，我们留给我们这些年轻的小姑娘抢吧。对啊，先不说买不买的这个问题，怎么买不买？先不说买不买这个问题，先你现在你这合着就是不买了还得被人身攻击，什么叫适合？这是什么叫适合？这是我对于就是为了让你们省钱，然后给你们分析了一下利弊，知道吗？你看不是这么多。不是我跟你讲，人就很叛逆啊！我本来是没有打算说是觉得渔夫，我也不太喜欢渔夫帽的哦。对呢。人都是很叛逆的，你突然间一说就是适合你们青春美少女的，然后我就不服了，我感觉也很适合我们中老年，所以就是明天我也要下狠手。我都不知道明天抢，我谢谢你哦。明天11:29是吧？对啊，我本来不知道不是的。还是太年轻，知道吗？小 K 嘚瑟。对，我本来是不知道。哎呀，你看，反正你们不知道，带不了。就算我告诉你了，又怎么样呢？明天11点，大家也不一定能抢到，对不对？本来也没有知道，也没有说这个时间，他只是说明天11点官宣。他也没有，还没有说要什么时候抢呢，只是官宣而已。别找我，从现在开始我死盯这个帽子，我们家大妞能戴。你买，就你那手速还买什么帽子？你1.0买到了吗？2.0买到了吗？3.0买到了吗？没有，对不对？有啊，我有小狮子，好吧。放心，你肯定到时候肯定又这会那会的，买不到的。阿姐，这孩子要不得了，算了吧，你换一个吧。你看你们每天这会那会的，买不到。他只是告诉你明天要官宣。所以我跟你讲，越想买的人越买不到，就越不想买的人就越想买，越能买到。你就这么一说，我明天就非得去试一试，跟你说。对，真的，我买俩，哎，我买一，买，我送一个。哎，我们不告诉你链接，你去哪买呢？不告诉你时间，你去哪买呢？有本事你就天天那个盯着那个361，好吧？我现在就投名状，我就在这直播间里面，有多少宝贝愿意私聊我，明天给我盯着。我把 B 站的提示通知打开，我开着会我也听，我讲着课我也立马停下，我去买东西。我这个脸我就不要了，我跟你讲，我就抢，哼。是，明天是官宣，然后好像。还没说什么时候买，反正是官宣。明天确实是只放个链接，估计要过两天等双十一，那个618618。
其实我买着不买着跟你有什么关系？你现在正是把这两件事就联系在一起，就是说我买着了，你没买着，你就会很受伤。我跟你讲，就刚才姐说的什么来着，挺拗口的那个话，就是越想买到的人，他就买不到。你买啊！我其实我想说的是，你买，但是我不一定买。哦，那你可真是亲闺女，给你爸带货带的挺成功啊。对，因为我一开始他们预热的时候我还觉得挺好看的，后来今天看了实物，我觉得那个 T 恤不太行，那个 T 恤真的不太行。怎么说呢？现在你说什么都没用了，我要买。你买，反正你这个相比之下还是买这个好一点，不要买 LV， 买这个好一点。你又来了，你好烦呐、啊、你！我跟你说了，你买这个对吧？买这个相比之下还是这个划算。哎，那帽子多少钱一个？我不告诉你。啊，好，好。好，你就叛逆啊！不告诉你，而且他送那个火漆套装还不错，就是火漆印，你知道吗？就是那个可以用那个蜡烛，那叫什么蜡烛，然后那个印在那个纸上那个。买几件才给那个？我不告诉你。你图都发到群里，我就懒得翻，你能不能给你自己挣点好人缘啊你？倒霉孩子，我就懒得翻，你就说呗，挣那个火漆。好像是三件，好像。三件啊。嗯。一个帽子，一个 T 恤，然后还有啥来着？他是买，如果你买，就是买这个4.0，如果满361块，会送你一个咱爸的写真集。嗯。然后，如果你只买一件，任意一件，他会送你一个种子，就会送你一个种子。好好，然后呢，如果你买三件，他会送你那个一个伞。他必须得有一双鞋是吗？嗯，他必须得有一双鞋吗？没有，就三件，就任意三件嘛。哎，我问你个事儿啊 ，K 啊，你看阿姐的头像一直在那哗啦哗啦闪，他不会一直在说话吧？没有啊，没有，我在看那个我在百度看一下为什么这个腾讯会议的声音这么小，现在人家、哦。推荐我要我重新把那个卸载了，我说我一气之下把那个卸了。哦，哎呀，这个暴脾气，好，你去。对。然后买三件，好像就会就是送你那个火漆套装。我吧，栀子花种子，我定了，我单方面定了。没说是什么种子，反正就是送你一个种子，可能长出鸡尾的吧。没声音，有声音，聊得可。没事。如果没声音的话就，如果他没声音的话就那个退出重来呗。哦，他们说火漆要戴，要一定要戴帽，戴那个鞋子哎。他那鞋子还挺好看的。嗯，买满361块送写真集。哦。火漆印章必须有鞋，他们今天不是那个狗娘胎不是在那边破防嘛，说那个火漆印的那个侧脸很像咱妈的那一张脸嘛，他们不是在那边叫嚣嘛，说361啊什么什么什么的要抬了他嘛。我说这也要磕嘛，不就是他那个火漆那个侧脸除了长成一张长得能看出来他是个男的以外，还能看出来啥？声音很远，听不清谁说话呀？有人讲话呀？清楚啊！啊，那个明信片不就是种，就是明信片就是种子吧？他怎么只送明信片啊？写真明信片，火漆印哈。嗯。对啊，就是我只能看出来那是一个人脸，其他都没有看出来。然后他们在那边叫说这个什么什么什么的。嗯，我说沉默，这也要磕。嗯。
什么东西？他们说听不到声音，我说重进或者换路线看看。他这个轨迹4.0的这个 T 恤，我觉得也就是真的就是小 K 这样瘦了吧唧的，这些小丫头片子穿。我跟你们说，有可能真的是我耳麦的问题。为什么？因为我之前的时候，我用我这个耳麦，连这台笔记本的时候，我记得我放那个音乐，我才放了3%，然后那个后台的音乐的话，我只开了一半左右都不到，你们的声音就已经挺大声的了。但是我现在全部都开放到100%，但是就刚好很像我开1%的那种感觉，所以我感觉应该是我的麦的问题。有可能是你的麦的问题。对，是麦的问题的。嗯，反正我一开始我觉得那个4.0那个衣服还看那个预览图，觉得还蛮好看的。然后但是今天看那个新图，就是实物图，觉得这个 T 恤还是不太行，就是实物图不行，然后帽子还可以。啊，你是左右都不是我要穿的类型。好像说这一套季风没有季风蓝是吧？对对对，就是反正早就和鬼乐台没什么关系了。不是，为什么还要361破防？361也从来没指望他们买呀。反正他们是说很像啦，说那个火漆的那个侧脸很像咱妈的那个广告的一张侧脸。我说你们也挺厉害的，还能看出来这个长相。四哥申请上麦，等一下哈。我还说了，这也要磕吗？我都不想看这个东西，有什么好看的？女生和闺蜜聊天到底有多开放？这回答复是这么跟你说吧，都够盼的了。不是，我是觉得你们说这个尺度是怎样？我是真心觉得，特别是我们的那个林姐的那个群哦，要是被人家举报，分分钟涉黄，就是没了。对，分分钟涉黄没了。对啊，我和阿姐是纯情批。不是五分钟姐，你要买4.0吗？我是啊，咋嘞？你不怕姐夫回去给你闹吗？你不说他能知道吗？他到现在不知道我们家有361的衣服。四哥，如果他要知道了，就赖你。对，我也觉得四哥，你反省一下。你唯恐天下不乱。人家都把你都说这个直播间，我只信你了。人家都那么信我了，我肯定要告诉他呀。你先翻，这种友谊的小船都不用说，就直接翻。你又没说信任过我，人家信任我了。四哥是个搅屎棍，没错，不做好人呢。我笑死那天姐夫说四哥这个直播间我只信你，你快说，我真的笑死了。就是其实也很想跟他说，其实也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的。就是。懂吧，就很想告诉他，其实也没有他想象中的那么的。今天不是说要那个居委会大会的吗？居委会主角。等会儿啊，让阿姐那边再调一下，阿姐准备好了我就要开始了。没有，你说你的呀，你说你的。我今天有一个非常漫长的故事，就把那火车票的事儿都给你们讲清楚，否则这故事不连贯。你们准备好了吗？我卡吗？不卡，听得清吗？听得清。干嘛？这个故事还要有前提的吗？有，我昨天给你讲。你讲吧，应该听得清。他们听不清的话，换线路就可以了。捏伤口这个事情，就是如果没有前面火车票的故事的话，不会让我这么愤怒。等我一下，我换个姿势，我腿疼，我趴一会儿。我跟你们讲，现在很清楚，你们五分钟姐，这女人走路都不省心，是就是我第一次看到有走路能滚楼梯的，也就她了。
所以就是你不要这样讲，这件事情没什么可说的。他那个腿就是不是你必须要用你这个反面例子来教训一下大家，走路就好好走路，不要看什么手机。哼，我腿烂了，摔的。对，这就是教训。我们一开始还以为你中暑了呢，你说你摔了，然后说正好是热的时候，然后你突然说你摔了，我们说是不是太热了呀，然后呢结果你说你来了一句因为看手机然后摔了一跤。对啊，就沉默，我跟你说我都不知道说什么。对，就瞬间就并不是很想安慰。对呀、啊、我们他之前上来的时候还说什么什么还有点头晕啊什么什么的，然后我们说是不是因为那这两天不是都很热嘛，他说是不是太热了呀，是不是中暑啊什么的，然后结果他来了一句我走路看手机然后没看到，然后就把啪的摔了一跤，然后大家都沉默了好吗。哎，我来讲了哈。嗯，我先讲第一个故事，是火车票的故事。是这样子的，有一天我那个我就是我前两天不是出差去珠海吗，回来的时候下午大概5点多的时候吧，我在机场等登机的时候，那粗经给我打了一个视频，他问我那个你几点飞啊，几点到天津啊，我还以为他要来接我，他宣布他说我就10点多我就回北京了，我确实接不了你了。本来我也没指望他能接我，我说那就算了，我知道了，你就放心吧。我落地的时候是22:55，我就给他发了一个微信，我说落地，他就没理我。我觉得他可能那天他在车上的时候哈、啊，车上有除了他之外还有一男一女，这个女的呢，还是我知道是谁，因为他跟他不止一次的就是有生意要做嘛，然后他就没理我。等到12点的时候，我都进门就收拾行李嘛，睡得很晚，我就问他，一直在发微信，我说我就问他你怎么不回我，你有睡觉吗，你回北京了吗，还打了手机打电话就一直不接。我特别担心，我知道他可能会去应酬会喝酒，我特别怕他那个就是怎么说呢，就是醉到不省人事，他又这么高，别人又搞不动他，我就很担心啊。最重要的是他在北京那边，我连一个紧急联系人都没有，我就很慌。我在想我问谁呢，可是这个时候要去问呢又有点兴师动众哈，人家会觉得你肯定是你男人喝个酒啊怎么了，你肯定是喝多了，你不用管他。你们能明白吗，就是联系不上，手机打得通没有人接，微信没有人回，他从来没有这样过。我这一晚上啊，我本来特别累，那一天我出差回来第二天还要上班，我从1点多迷迷糊糊的睡吧，半夜1个小时醒一次，我就醒了我就看我的微信，看他有没有回，因为我不想打电话，我想只要回给我了就行了呀。结果一到早晨6点，我在打电话的时候就打不通了，我说完了，把电话打没电了，就没有电的时候是无法接通的。阿姐你在干嘛？没有，在调电脑，关了。怎么你说？哦，嘿，到早晨的时候呢，7点多我再打又打得通了。这个时候我就开始不高兴了，因为我已经一晚上联系不上，睡也没睡好，我早晨还要上班，我从担心到特别害怕，到早晨的时候再加上困，我就非常愤怒，我又不能不上班，不能不开会，不能不送孩子，还不能跟家里人说，我就是这个所有的情绪都在我心里面就在里面打架，我就好像表面很平静的去上班。到9点的时候，这个大哥电话打回来了，打回来之后呢，他就电话打通以后就是道歉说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就说了好多个对不起。那我听完这个对不起之后，我当时的第一反应就是我也不想吵也不想闹，但是我语气肯定不好听，我说的就是那你就开始说吧，
后来他告诉我，我这个说吧这两个字把大哥就搞委屈了，大哥就认为我不相信他，觉得我这个语气就是充满了怀疑，充满了质疑，充满了各种各样的那什么。他说我说什么呀，我说昨天你什么时候回来北京啊，他告诉我几点几点，我说我11点的时候发了一个微信，我说我落地，如果你那时候回北京的话你应该能看到吧。其实你们能明白吗，我当时我在想这个人是不是就实际上因为喝多了他没回北京，在天津找个地方忍了一宿，他又不敢告诉我，所以才说的就是回北京了。因为我认为他如果回了北京他不会联系不上，我心里想的就是在天津他就喝多了，然后就找地儿眯了一宿。我只想知道实情，我不想让他骗我。但是哦，把大哥给委屈的哟，因为我说了一句话，我说是吧，你说昨天晚上回北京是吧，你把你那个火车票的那个购买记录给我看。我承认我这种方式是太强势了，但是我现在想起来我这一宿怎么过的，我觉得是过分吧，但是再来一次我可能还是会怎样。我就是在想哦，早晨起来就是我觉得我这一宿怎么过的，我好像就像一个就是已经炸就是崩到一定地步的气球，人家大哥拿个牙签过来嘚儿给我扎了一下，我啪的一下我就嗖我就窜出去了，就瘪了，我连爆炸的机会都没有。我想生气我也不知道怎么生，我想愤怒我又我的教养就告诉我不能做怨妇。然后他在电话里面哎呦委屈的呀，就是那个意思，我那个就是我多不容易啊，那一天我是怎么过的呀，然后你是不是怀疑我跟那个女的，就是他车上的女的。我说你是不是有病啊，你在北京是只是现在才到吗，你在那边这么长时间了，我要担心你有个啥是不是有点晚，我现在我反射弧是不是有点长啊，大哥这一宿我气成这个样子，我担心成这个样子你不体谅，然后我生气你不理解，然后现在就是我又换成我哄你，我觉得我现在真的觉得哦，我刚才好过分，我不应该这么咄咄逼人的质问你，我应该担心你，你没事吧，你没喝多吧，这一晚上你在哪儿过的呀，有没有人照顾你呀，可能在人家心里我应该是这样的，我做不到，我不知道我怎么应该怎么发泄，所以我肯定一点儿不 nice 不温柔，可是我就是在担心啊。结果大哥就认为我是在担心他的节操有问题，可笑吧，完美错过。后来呢这件事情抄了一个来小时，他就到最后就是情绪很崩溃，还是我去说我真的是担心你的安慰问题，我只是觉得你是不是没回北京，你不好意思告诉我。我五分钟，我现在就蛮无奈的一个事情，就是你们两个经常就是不在同不同频，然后沟通的时候他说一你说二，然后老是 get 不到他老是 get 不到你、啊、然后就是老是 get 不到你知道吧，然后我其实我蛮懂你这种的，但是你让他一下子就是你得想一下怎么解释他才能听得懂的那一种，你发现没有，其实你对他也没有多大的耐心的，就是你对他。你对他的耐心，就是你对我的耐心远比对你老公的耐心要高很多，要高很多。热恋吗？对，然后不是也不是是这种情况啊，就比如说你讲第一遍的时候他 get 不到的时候，你就有点火了，就总觉得怎么说呢，就有一种就感觉我们已经是老夫老妻的那种，就应该是我说一加一你就应该知道等于二的时候，你现在每次我说一加一的时候你老是想着是不是三，然后就明明就有答案的是老是 get 不到那种正确答案，以后就忍不住很暴躁。因为如果说是一开始的时候你还很耐心的会跟他解释一加一是等于二，但是时间久了以后的话，解释太多遍了以后的话，你就会觉得他这个人是不是智商不行，然后情商不行。对，然后你现在你们家这种情况的时候，就是你跟他这种情况，就是你没有发现，就是你老公
是有时候不是说情商或者智商不行，那不然的话也不会自己开公司。就是他在跟女性相处这块的时候，情商真的不太行，你发现没有？你听我说，阿杰，你知道为什么我这么爱你？就是因为你太懂我了。后来这个事情变得特别特别的魔幻，就是你说的这一点。你耐下心来听我讲完了这事儿，最后的结论就是他特别的火，就是破罐破摔的问我，那你还看那个购买记录吗？你还看不看我票根吗？你看吧。他问了我好多次，我这个火啊就在脑子上腾腾腾腾腾的冒。我说重点是这个吗？最后他逼的我只能就是三个字，不看了。OK， 不是你没有发现就是其实你们两个说的不是一个地方，你要是你们家那个在的话，我真的得批评一下他，就并不是所有的女生或者是男生就比较喜欢查对方的一些事情，你不查不代表我不 care， 知道吧？我不查这个东西，不代表我不 care。然后我们两个又不是在同城上班的一个情况下面，只有周末可以回家的一个情况。很多的事情是基于我对你这个为人的一个信任，然后就是你更多的一个表现的是一个安全感的问题，所以我并不会在其他方面说是要像个怨妇一样，我要查你手机还会怎样，然后要担心有小姑娘抠你的那种哦。我觉得他们有时候就是你知道老是 get 不到一个点，就是 get 不到什么点呢、啊？你知道他们老是 get 不到什么点呢、啊？就是那种。我不看你手机就不代表说我不在意你，或者是我没有说是就是说我不把你放在心上的那种。你看像我其实我基本上是不翻你们姐夫手机的，你看我连你们手机你们姐夫的手机的开机密码是什么我也不知道，但是我所有的银行卡所有的手机只要是用手机电脑什么的密码基本上他都知道的，就是我可以让他查，我可以让他看，但是不代表我就不会太看他的。那我不看不代表说啊我对你不上心是怎么的，是因为我相信你这个为人，我相信你为人。然后我觉得你要变的时候哦、啊、我觉得你要变的时候我看或是不看他并不能改变什么，是你要变的时候或者是你喜欢上别人的时候，他并不是因为我做这些动作以后他就能阻止你。所以就是给彼此一点就是那种。怎么说呢，一些自由空间类型嘛，就比如说我们刚开玩笑说一些闺蜜的或者是一些就是我们群里面那有可能他们在男的在群里面比老婆呢是吧，哦这种那不多羞耻啊，那你又不是说不在意，然后吧我有时候我觉得你老公真的我觉得你要么下次你自己跟他好好聊，要么你们就两个直接上来，两个上来啊、哦！我这必须得纠正一下你老公一个毛病。没讲完，这懂吗？还没讲完，你还没讲完？没有，我说完了的时候你再评点评哈。这故事刚讲完一半，这个是火车票的故事，火车票的故事最后的结论就是，你看吧，我不看了，你不看了啊，我不看了。OK， 这个事情发生在那个上周一，我从珠海飞回来的转天周二，行，这事儿就过了。好，我事情来到了周五，我摔这一跤，啊，摔得我好疼。摔完了之后呢，他不是半夜回来了吗？他半夜回来以后啊，我不喜欢他半夜回来，你们都觉得这是撒狗粮，我真的不喜欢他半夜回来，因为我睡得很熟。他回来的话，他完全不会顾及到我在熟睡，他在我睡觉的时候就用手摸我腿上那个伤口。你们知道那个就是以过去那种老鼠夹子吗？有一只老鼠上了钩以后，那个夹子是怎么绷起来的？我就是怎么坐起来的，直接人变成90度。他手碰到我的腿的时候，我滋儿一下我就坐起来了。但是我半夜的时候脑子是慢的，反应非常慢。他说我看看你伤在哪儿了，我还给他指，我还拿手机给他照，我都疼成那个样子，手机给他照。可能就是因为这件事情第二天他就犯了一个非常大的错误。我说你看伤这儿了还挺疼，我们家晚上睡觉是那种牛皮的凉席儿，我的伤口都粘在那个凉席儿上了，
如果他没叫我的话，可能我半夜这个伤口从凉席上撕下来也得把我自己绷起来，所以我没跟他生气，是挺疼的，但是就继续睡觉吧。没，为啥失联？就是喝多了呀。他那天哦，我没说是吧，他就是喝多了，喝多了手机关机了。然后继续讲，第二天的时候我们俩在一块儿，我那个腿是第二天的伤口是最疼的时候，又肿又红，发紫发蓝发青，反正非常精彩那个颜色。他在我完全没有准备的情况下，他用他的那双大手在我这伤口的两边往中间捏了一把，他可能是想看看是不是还出血，他可能是想看看有没有结痂，反正他捏了一把，我当时整个人就跟触电一样，我啪就一巴掌拍在他的手上，我说疼啊，你别碰我。哎，你猜怎么着，他又捏了三下，就是我拍那一下他的手没有挪开，他捏了三下，就是当时疼到什么程度呢，疼到我说不出话来，我低下头，就是这人整个就是忍了一下，因为当时我们是去参加一个小孩的满月酒，我还不能尖声大叫，他可能觉得就是前一天晚上我都没闹，那现在也不是这么疼。我说大哥你知道有多疼吗？就是当时我眼睛里已经疼到有点眼泪了，他意识到哦捏疼了。这个时候有好多个选择，可以说对不起对不起老婆，哎呀你疼了吧，可以让哄哄我，或者说就是开着玩笑，哎呀你看我这人就是傻逼，我就是要不我也得去伤一个我才能体会到你，反正我想了很多种他能有的反应。但是他说要不我给你看看我的火车票根儿。他在我就是当时疼到我短路的时候，直接把这个事儿倒车倒出五天去，倒车倒到我那个暴怒的早晨，最后无奈之下完全不知道怎么去面对，然后最后你说我不看了，我以为这事儿翻篇了。大哥跟我说要不我给你看看火车票根儿。我看了看他，我一个巧舌如簧舌灿莲花的人，我没有语言能力了，知道吗？我说不出话来了。他就是想用一种幽默，他所谓的幽默去过度他的造成的尴尬。他意识到他捏我伤口是不对的，那我真的疼，我不是装的，因为那伤口没有多大，但是他那个位置很烦，他在膝盖上，就是怎么待着都疼，每一次动都疼，我疼了四天了已经。对，他是把这个当幽默的。然后啊，对，不打留着过年吗？我因为是在这个宴席上，我就不理他了，就算了吧。我没提这个火车票根的事儿。然后呢他也意识到我疼了，他后面这一天哈、都特别的体贴，要扶着我拉着我的手，然后上来下去的，上车啊，开门关门，反正就是这是他应该做的，每一步都做到。中间的插曲就是我给你看火车票根，别着急，这故事还没完。昨天我就去我的手机的那个电池严重耗电，苹果的电池健康80%，必须得去换一个。我就去给我的手机换电池了，大哥陪我去的，因为我行动不便。换电池需要等一个小时，这一个小时我没有备用的电子设备，没事儿干，我们俩就聊天，看看那个，看看别的手机，看看二手手机，反正就在那个电脑城里面瞎逛。回到那儿，最后等着取手机的时候，我实际上已经就是脑子都有点困了。当时觉得也我们俩没什么可说的了，我也没什么可想看的，我就开始犯困。他突然点点我的肩膀，拿他的手机给我看，他说：“你看这个。”他当地这是昨天嘛？昨天他要回北京嘛？我一看，哦，这是那个就是1236那个火车
购买记录，我看，我以为是他回北京的这个时间，我一看，哦，是10点多的票，我说，哦，10点多呀，10点多，那你还够时间回家去吃饭。他说，你看看时间，你不是要看票根吗？嗯，最后他还是如愿以偿的把他证明了他那天是10点多回的北京，给我看了票根儿。我还是不能发作，我看了看他，我又回去盯着那个手修手机的那个中年男人的背影，我又看了看他，一个是我的老公，一个是一个素未谋面的男人，我觉得我更想盯着那个不认识的男人，我不想看他，我一眼也不想看他。哇，我在想，我要不就是现场就大喊，就吵一架吧，吵完了是不是就能发泄，就能痛快了？可是我发现不行，我做不到。我发现我愤怒的方式从来都不是大吵大闹，我不会，阿姐，我根本就不会，我做不到。我每一次发泄愤怒的方式都是非常冰冷的语言，但绝对不是大吵大闹。然后我就用手钻自己的手掌心，气疯了。当时我已经，可是我不知道该说什么。最后回家修完手机，他看出来我生气了，他真的知道我生气了，他不闹了。他这个火车票根看完了，我生气了之后，你们猜他说什么？看到我生气了，他说：“要不我捏捏你的腿，把腿伸过来让我捏捏。”啊，就他知道，这两件事情挂在一起，是他前面的幽默。他要再现一下，他可能前一天他认为我 get 到他那个幽默了，所以这个时候，他在联系到前一天，是不是我就能像前一天那样不生气呢？他好像不知道我前一天已经生气了。哎，我出了一愤怒之后，就是非常非常的平静，平静到什么？我心里面甚至吹起了小风，就是我心里面是一片绿洲，那个风啊吹过我心里的那片绿洲，我心里那个小树啊小草在轻轻的摇晃，我整个人无比的平静啊。 OK， 行吧，这就是我选的男人。后来回到家的时候，下车，我下车的时候，我还是瘸嘛，他还是得扶我。跟你们说插播一个事情，我的信息哈，我父亲早就去世了，我母亲呢是一个人生活，我母亲的两条腿都骨折过，所以他的腿呢就是非常不方便，平常上下车需要人扶。昨天最后回到家的时候，他扶我下车，就张嘴必须得多一句，他说：“你看我家媳妇儿现在越来越像姥姥，走路的姿势是一模一样。”你那时候是不是很想锤他？我笑出来了，我说老公，我跟你讲，我不管你信不信，我再跟你说一遍，我担心的只是你的安危，但是我绝对不担心你有什么问题。真的，这世界上如果还有一个女人对你感兴趣的话，你告诉我，你让她体验一下，我放你走啊，这婚你愿不愿意留着你随意，你去让她试试，你跟她去待半年待一年都行，咱好商量，你让她体验一下，哎，咱看一下，看她这个眼光，她觉得她自己怎么样。然后这事儿就是我愤怒到后来的时候，我说出来的话一定是非常伤人的，我自己知道，把我逼成这样，我肯定这话说出来就是都别活，就是我笑出来说这些话的时候，我已经不在乎他的反应了。所以呢，就是他也挺生气，他听完了之后站在那儿，就是你看他1米9，我1米65，他从上往下那样俯视我，就拿这个下眼皮下目线那么盯着我半天，最后从牙缝里面挤出来一句话，他说：“哦，合着咱俩都挺让对方放心的，我放心你是因为你自觉，你放心我是因为我他妈没人要，对吧？”
我说不然呢，合着你到现在还不明白是吗？我扭头就走了。我回家到楼下拿快递，拿完快递再上楼，他呢还把我手里的东西接过去，他说你这个东西给我拿吧，我说我不用，没关系，我拿得了。就是一边上楼，越上楼我越快乐，因为我就是怼美了，我怼痛快了，我把我心里的话说清楚了，然后大哥就是开始生气了，因为我一边上楼一边笑，笑的挺诡异的。我要是他听着应该挺不舒服的，我不是那种咯咯咯的笑，我是呵呵呵哼哼哼哼哼那样笑，因为就是想的就是又可悲又可笑。上到楼上就是吃饭嘛，他整理他的文件，我还要帮他那个就是校正完了，反正就是一到工作上的时候就像什么事儿都没发生过一样，都是成年人了。临走的时候给你们讲，最后分手的时候是怎么分的手呢？分手的时候他过来，他每个星期走的时候，不管家里面老人在不在，孩子在不在，我们俩都要抱一抱亲戚，因为这个异地这些肢体语言在我看来是必须的，否则就是那种疏远它是物理性的，它会非常非常的影响两个人的就是这个对于对方的这个感受，你知道吗？即使刚才已经吵得这么恶化了，但是也是要抱一抱亲一亲。但是这一次的时候他出门啊，嘴亲一下，我说慢走哈，你最棒了，你加油哈，我也加油。他说我今天晚上一会儿那个我要跟谁去见个面，然后我就回去了。那个我说行，我一会儿打电话我查你岗，你不是想让我查吗？我一会儿查，我打电话查。他说我不会接电话的。我说你现在跟我说了的话是不是就是为了铺垫一会儿不接电话？我跟你讲这电话我打定了。他说他一边下楼，就是我们俩就特别没有品，他在楼道里从我们家这层楼往下走了三层楼的时候，我们俩还在楼道里互相吼。我说那个这个岗我查定了，我肯定要打电话，你要不打电话，你要是不接电话的话，我就一定能挖地三尺我能把你找出来。他说你放心吧，这电话我肯定不接，你爱查不查。最后当然我也不会查这个岗，就是我用我的方式把所有的事儿倒车倒到我们他失联的那天晚上之前，把我们中间的这一轱辘我就给删除了，这是我去处理这个问题的方式。他没有什么情商，他也没有什么就是去修正这些东西的能力。我那天选择在群里面跟你讲，我说我讲我刚才跟醋精大吵一架，是因为我心里面就是就像掏走了一大块一样，是因为我曾经认为哈，吵架这件事情它是要有一个结论的，不论彼此是你有问题我有问题，我们可以复盘然后看看下次怎么比较好。你有没有意识到夫妻之间不管是吵架不管是谁对谁错，他最后还是没结果的呀？对呀，所以我就把他删除嘛，这是我跟我自己强大的地方。哎，我跟你首先我不觉得委屈，我今天想听你的声音是一会儿我一定会让你好好跟我说，你让我把话说完。就是我首先我不觉得委屈，是因为我的内心足够强大的到我不会让自己受伤，我的愤怒也伤害不了我，他也伤害不了我。而是我想分享的就是你们总说醋精让你们感觉婚姻是好的，婚姻当然是好的，但是我的婚姻的好是我制造出来的，如果我放任不管，他会比什么都丑恶。因为这里面有两个截然不同天壤之别的两个人在这一个围城里面被困在这里面，我想让他美好的话他会特别美好，但是也是我自己制造出来的。要是说就是两个人一起去制造这个的话，
在我这很难，因为我脑子里面那个完美的东西最后在张哲瀚和龚俊身上实现了，而这个东西在我这是不可能的。对呀、啊、嗯，那不就是就怎么说呢，你真对比你爸妈你就是有点没法比，你这要是对比你爸妈我真的不想过了，跟你说这不是对比，而是我很庆幸，我很庆幸还这活着一辈子还能让我见到。我并不是说我自己不好啊，我有能力把我自己的日子过好，就我能有能力把。不是我跟你说，他有那么一瞬间呢、啊、就是你不是说你绷得太紧了还是怎样的，或者是他经营久了还是怎样，我跟你说他有那么一瞬间呢、啊、稍稍有一个人的情商或者是智商这块稍稍有点不在线的时候，我跟你很多事情他积的时候积的真的就是会因为一点点的小事会爆发。不是我跟你说为什么听你会觉得就是我懂你，然后总觉得你老公也不太懂你的那一种。其实如果说是他能像我这样懂你的话，你们两个处成闺蜜了，知道不？你们两个处成闺蜜，就像张哲瀚跟他一些前女友啊，不就这样子吗？就是他太懂你的话，就是真的很容易，就是怎么说呢，没有那种。没有男女之间的那种感情，因为男人的思维他跟女人的思维不一样。那我能 get 到你很多的一个原因，是因为我同事女生，然后我更多的会在女生的一个就是方向上面是设身处地的想，知道吧？我有时候我不是觉得你老公不好，他做的其实也挺好的，但是对，但是吧他，但是你要知道他的那种好，也并非100分都是你要的那种，知道不？然后你最无奈的很大，最无奈的一个点就是，有时候经常交流他不在同频的一个情况下面，就是有时候他老是 get 不到你生气的，知道吧？他老是 get 不到你生气。就算他知道你生气，然后很无奈的一个点就是他根本就不知道你气什么。但是原则上面，因为你是老婆，哪怕他不知道你生什么气，他也会就是心软。但是你要知道，这个姿态在旁人看来就是你不对，知道不？在旁人看来他就是你不对。然后就是说啊，男生都已经给台阶下了，你怎么不下？其实不是说下不下的问题，是你到底懂不懂。因为你不懂的一个情况下面，以后会无限次的无数次复制这个小矛盾点，然后你无数次老是会在你 get 不到我的这个点上面老是踩雷，你当他爆发到一定程度，脾气再好的人都会闹脾气的。那我跟你讲，这种东西他有的救吗？没得救，你知道不？没得救。那你看你跟你们家处经相处的时间没有我跟我们家跟我们家这个相处的时间久，你知道不？我觉得我这个人要强一辈子，知道不？我这个人要强一辈子的。没有很少是面对一些事情，哪怕是再难的事情，我都很少掉眼泪。但是吧，就是我跟你说，谁都给不了我这个委屈的时候，经常都是你们姐夫给的，你知道吧？我经常那个时候有时候我都很生气的一个点，我都经常跟他说，我说从小就吃苦过来的，也长这么大的，然后也这么久的，我姐也好，或者是我家里的人也好，我娘家人所有人也好，哪怕是我现在周边的所有的人都没有一个人能让我觉得委屈的。你经常会因为你一句话让我掉眼泪。然后我那个时候我就说，然后我经常说，我说我们两个难道不好吗？在别人面前，在别人眼里面我们两个不好吗？那哪个不说我们两个夫妻两个不好呢？是不是那个公公婆婆这些啊，就是家里面的小孩啊，亲戚关系这些。什么东西都处理的好好的，但是外面的关系处的再好的时候，经常是因为夫妻关系处不好的一个原因时候，会处于一种就是你经常会觉得两个人在一起更多的是因为家里面的人这些绑定的问题而让我没有那么放弃你，你知道吗？我那时候我就有跟你们姐夫说，你要现在又还当着他面的。我说我很爱他，我说我很爱他，而且我也不吝啬告诉别人说我爱你，是不是？我也不吝啬告诉别人说我喜欢你这件事情。但是吧，你知道我们在一起久了以后的话，你老是这样让我闹心的一个情况下面，他这个喜欢他是会消磨的。你等哪一天你伤我的那句话已经让我无动于衷的一个情况下面，并不是身边的人能拦得住我要跟你结束的，懂不？
就是并不是、嗯、并不是说因为啊婆婆他们关系很好啊，哎呀我们月月都在啊，真正他们都在啊，这些人都在啊的一个情况下面，然后或者是我娘家人反对的一个情况下面，就说啊你就是你们这个样子或怎么你无理取闹，为什么要结束或是怎样的，但是他从来又没有，也就是也没有人帮我们想过，你知道吗？就不只是我是这种情况，你也是这种情况，就是哪怕是你娘家人或者是你婆家人都不理解，懂吗？都不理解，就说哎呀你那你为什么无理取闹，你老公这么好或是怎样的，你想沟通你知道吗？但是夫妻之间的你发现没有，十对有九对是沟通不了的，宝贝你要相信一句话，就是十对里面有九对是没办法沟通的。什么叫没办法沟通呢？男人跟女人的思维方式，他首先他不一样，是不是他是不一样的。你不能吵你知道吗？每次一吵或者每次一伤心了以后，他这个感情都会消磨的啊。以前的时候哭得凶了，现在就是可能就掉眼泪了。你等到时候就是他伤你的时候，你再也哭不出来的以后的话，你就可以直接把他这个人无视掉了。所以现在我还挺庆幸说跟你们姐夫老夫老妻了，就是起码还是很在乎，是不是？还是很在乎。对，还是很在乎的这种。但是你要明白一个事儿，就是没有办法沟通，然后。就是你们可能，我们可能会因为这件事情吵架，然后下次他不知道是为什么你会生气，但是他下意识就会避开这个东西，他一避开的时候你更生气，知道不？他一避开了你更生气了，呀，就是怎么还没 get 到呢？是不是？我还没 get 到呢？就有时候就是因为一些就是做事的一些举动，还有一些理解的一些问题，你真的有时候我就觉得你稍稍闭一下嘴，全世界都好。或者是你多问一句，我怎么了？是不是？你真的你多问一句怎么了？要闭嘴听一下女生说一下什么，或者是等男方这边也行。你想说什么的时候，你要告诉我一下，我静下来，我听你讲。就是这起码就是能进行一个有效沟通嘛。但是发现夫妻之间是没有有效沟通的，知道吗？然后就本来可能因为这件事情我们就是夫妻之间吵架哦，这明明是老婆对的，我跟你吵到最后的时候也不知道谁对谁错了，反正没结果，懂吗？就是这个样子。然后我现在就是觉得吧，我是生活就是这样子。你不要要求他是你的那个兄妹，你知道吧？你不能是要求这个的。懂不？你要是要求这个的话，会很难，很辛苦，很辛苦啊！这个世界上能找到另一对兄妹真的是很难，就是灵魂伴侣啊，真的好难的。所以就是为什么会觉得看你爸妈就觉得很舒服呢？就觉得他们就是很好呢，哦，就很好呢，就是因为一个就是首先就是包容这个，就是两个人能做得到，还有就是两个人就能 get 到，或者是有些事情是能有商有量。其实你觉得很更大的一个原因，我很羡慕的是因为是他们是同性，嗯，懂吗？你看就像我们两个就是能理解彼此，但是我们两个会相爱吗？很难的哦，是吧？因为我们两个就不是弯的，我们两个就不是蕾丝，所以就是就会成为很好的闺蜜的那一种。但是你指望男生跟你做闺蜜吗？那个什么，你先聊着，醋精查岗来了，我先闭个麦，行呗。懂吗？就是我是真心觉得，就是婚姻这个东西啊，要经营，知道吧？要经营，是要经营的。你跟你老公是处不成闺蜜的，你跟你老公处成闺蜜的话，完蛋了，懂不？完蛋了，这他就是你要跟男的就是处成闺蜜，真的完蛋了。那我觉得是肯定不能处成闺蜜的呀，怎么能处成闺蜜呢？对呀，泽汉就是一个下场啊，就是泽汉就是下场啊。嗯，对，很难。你夫妻之间呢？直播的链接我没给。你这我睡觉了。不是，你知道不？就是怎么说五分钟啊？真的，你不要、不要指我奢望就是能100%的有效沟通。我觉得就是一件事情能80%的一个有效沟通就可以了。你还没发现吗？我讲的是我整个的自我消化的一个过程。不是我跟你说你消耗的很好了，你这要是我话直接把它打成猪头。
这我这暴脾气啊，是我是这样子哦，就是我觉得我腿伤了以后，你让我在那里自生自灭就行了，在这多手多就是手那么多干什么？真的，我就觉得你这脾气好了，我跟你说，在按我疼的时候，我直接抓你耳朵了，跟你是扭到你耳朵要断去了，就懂不懂？他们叫二次伤害呀、啊，真的是，你就脾气好了，我跟你讲。嗯，我不会耶。你就脾气好了，真的。哎呀，我跟你们说，我今天跟你们五分钟姐，就是有聊我的一些事儿，就是我觉得我这个性格啊，我跟那个做事方式啊，真的挺会惹事儿的。你不能说这些事儿是好还是不好吧？哦，那但是我就觉得来了以后，哇，这就是有点因果的那一种的。有时候我真的觉得你不相信这东西吧？哦，我感觉有莫名其妙的哦。哎，我跟你们说，就哎呀，这件事情就感觉好像在直播间里面说又不好，因为他这件事情还没有结果。就别说。对。就别说。因为他还没有。别说了。他还没有结果，你等他有结果的时候，我可以跟你们分享。这个事儿，首先这个事儿啊，这个事儿跟俊哲无关，跟你爸妈没关系。嗯。就是我想说什么呢？这事儿不只是阿姐，我跟着直播间里所有的人都跟你们讲一下啊。这个道理呢，他跟什么信仰也无关，跟玄学也无关。但是你们要知道，这个人是有命和运的，命是老天注定，但运是可以改的。你们如果真的是特别有爱心，然后特别想要去帮助，并且对于这个世界充满了包容感的话，你们最好把它实施到某种具体的事儿上，而不是漫无目的的、毫无保留的去接受所有你们遇到的求助，甚至是本来没有求助，你也就是自以为是的伸手出去影响一些事情。不是不是，参与到这些事情里去，你就沾了一个东西叫因果。因果这个东西它有是科学的也不科学，可是有一点是一定确定以及肯定的，就是你沾的越多，找你的就越多，这个你得信。不是，那你要是说，不是你发现怎么说呢？啊，你看这种事情，它也不是我主动找的哦，它就是有点上，就是因为上门的，不但你管。你还说完了以后你还想，就是念念不忘必有回响，这句话没人教过你吗？我的阿姐，不是不是，但是这件事情他如果说是没有结果的话，我也放不下呀，是不是？你怎么判决？你放不下，你放不下，你也帮不了他。这件事你已经意识到了，对，我帮不了了。我头一次这么严厉的跟你说，对，我头一次这么严厉的跟你说这些事情，是因为白天我已经跟你说过了。你现在想他也不是为了这直播间里的人，是他心里是你一个执念，只要你有执念你就脱不开。哎，这是你的体质。我的意思就是这个，算了算了，就是字面上的意思，你连提都不要提，你连想都不要想。哎呀，你觉得这种事情又放得下吗？主要是还没结果的之前的时候。你放不下你能怎么样？对啊，你是能替这个孩子，你还是能替他妈？啥都不行哎。就是感觉我能干的，好像我已经干完了。对，对，这句话没错。下次你还是这么干，就没毛病。但是你走了的话，你回办公室就干活。那今天下午不回去都干活了吗？真的没空想这个。那你到现在你还在想啊？你不能有空啊，有空你就想了。那不能想。这你要管不住的话，会越来越多。算了，反正就感觉这些年就没完没了的。是不是就感觉这些年没完没了的？我跑题了，我跑题了啊！我打岔了，开始啊。嗯。这个事儿，其实前两天我自己一个人的时候，我就在想，我会这个画风会变得特别剧烈哈。嗯。就回到咱家这两个宝贝的身上，你准备好了吗？又干什么？哎呀，你现在心情不好，我知道。但是你就得，我今天一天心情都不太好，真的。我知道，但是这个你听我的。对啊，这要是不是说好一三五过来直播的话，可能我这周都不是很想直播，因为心情真的不太好。啊、就谁遇到这种事心情都不太好。那你要跟着我走。啊。你再想想叙利亚的孩子们，你帮得了吗？哎，我跟你讲，我的友人，我的第一个客户，哎呀，就是叙利亚的，说多的都是泪。
我忘了，之前有跟他们、哎、有跟你们讲过啊，是还是不是？我之前有跟你们讲过、啊，就是我说白老师，嗯，我郑重其事的跟你说哈、啊，嗯，就是你的能量已经是我认识的人里面算大的了，可是你到底是一个人。对啊，帮不了，做不了什么事啊，就关键是想做也无济于事啊，这件事情我放下了，也没觉得没有什么，因为我这种事情不是我们能改变的。假如你能力、你的能力和能量匹配的话，就是你可以特别坦然的去接受你遇到这件事情，并且你无能为力。你现在只要你接受不了你的无能为力的话，你能力就不够。我这么说你能明白了？明白呀、啊，你看怎么不能接受呢？其实这件事情放下很久了，为什么？因为这个不是我们的问题，也不是我们国家的一个问题，这个是世界的问题，错的是这个世界，是不是？它只是在这些谋与利的一个国与国之间的一个较量下面的一个牺牲品而已，也并不是说就是你遗憾了很多事情，就是首先他是跟你认识，然后他这个人在你的职业生涯上面起到了很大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点，然后在他很需要帮助的时候的话、嗯、是因为一些就是很客观的一些原因你无能为力，然后等你再接到消息的时候，他这个人已经不在，那除了缅怀还能做什么？是不是？其实我已经放下了，就这个没有什么。嗯，对，那这个就是本来就是这些是无能为力的事情，那总不能我还能说还能那个时候说他们叙利亚那边不要打仗了，哎，想什么？是不是？这是神仙来的救不了。这个事儿不分大小，阿姐。对。你遇到了，你拦不住。拦不住，然后还有一些哨。还有一些事儿就是能怎么说呢，我就打比方说今天这件事情其实真的很让我没心情，但是你说我放不下吗？其实我放得下的，为什么？因为我上午的时候我也有说，不然我下午又没办法专心投入工作的，我已经说了，就是司法的事情我是干涉不了，然后能做的事情我已经做了，是不是？能做的事情我已经做了，这可能就是因为这个事情，是不是？可能就是因为这个事情他真的，他就是找上门来的，然后我就是一个其中一个牵引点而已。我可能这件事情我是陪不到最后的，所以，但是我在中间的这个点的时候，我就把我最中间的这个点这些事情给做好，是不是？那我说实在的，我今天可以完全就是干我屁事，是不是？就完全我可以就是这个态度的，但是很明显的就把我很明显的我性格就不太行，知道吗？就不太行，然后不太能放任这种事情，然后但是已经全力做了，就我就觉得没有什么遗憾了，起码我给这个孩子另一个选择了，然后但是怎么选择这个不是跟我没有多大的关系的，然后我不让他讲的原因呢，是因为阿姐这个人的体质，他可能会经常吸引到这种人这种事儿。就是他自己会特别纳闷，哎，我本来不会去这里，可是我为什么会去了？遇到这件事儿，我就去到这里。他以后会经常遇到这种情况，也可是他的能力和他的能量根本不足以去处理这些事儿。对，这就是我想表达的。所以我想切断的是他的执念。如果他有非常深的执念，到现在还在想我是不是已经做到我最好的了。其实回头反思，其实已经是做到最好的了，你发现没？你不要反思，我求求你，你就第一反应按照你的直觉去做，做完了你扭头就走。不是你不停的反思，不是你这事儿你发生在你身上的时候的话，就这番话就轮到我来劝你了。不，阿姐，有我师傅，我告诉你，我这一辈子吃亏吃大发的全在这上面。我为什么跟你这么厉害？这么严厉？哎呀，是因为我是从这儿过来的。我告诉你，最难的是控制住自己的执念。我现在不让你在直播间里讲你今天干了什么，一个涉及到人家孩子的隐私，还有一个就是你的问题。哎呦，不用问了，今天救了个孩子，今天就不想说什么了。我给你的东西你就收着，然后我让你做的事情你就是试着开始把它练习起来，就是你的第一反应都没错。你是善良的人，你的选择肯定不会差，但是你不要复盘，你不要给自己设置所谓的标准的一个度，没有标准答案，跟当时的天时地利人和你自己的现场的状况息息相关。没有啊，我觉得不是，我觉得你这边可能还没有说到我的点，
说到我的点，然后你老是觉得我放不下，或是怎样怎样的。不是说你放不下，还有不是连想都不要想，做不到，这个、真的，你这么跟我说，我做不到，真的，你我知道，你怎么劝都做不到。因为你 K 说实在的，如果你 K 你做个第三方，如果说是今天你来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现在他还没有一个结果的一个情况下面的时候，你说转身就把他给忘了，你能忘得了吗？我是让你忘掉，我知道这个很难，就是不停的说，和去复盘，他会不停的让你去再现当时的情景，你心里就会有分辨心。就是这个事情，哎，这个环节怎样，那个环节怎样，我知道这个孩子的事不会。他们老是说，哎，不懂我们在说什么什么的，其实我也不希望你们听得懂，知道吧？哦，换就是不是啊，你要明白一件事情，就是我今天没心情，好吗？就是你们想听我知道你们想听什么，但是我没有心情。是啊，你是现在我也意识到我带不走了。对啊，他们就是老是想让我说换话题或是怎样怎样，可以换。但是今天我真的没有心情，因为今天这件事情，唉，有点大，有点大、嗯，真的是有点事关小孩一个跟一个孩子的一个生死。嗯。就是能做的做了。对，就是你自己能做的已经做完了，你就也只能这样了。我说句特别不是人的话，我不在乎那个孩子怎么样，嗯、我现在在乎的是你。因为我没遇到他、嗯、我没打算让自己去再去参与这个孩子的怎样，我也不关注那件事的后续。我也不打算呢、啊、现在我现在主要是想什么，我主要是想就是你看这件事情他都已经就是我就想知道一个结果，也我可以等。嗯嗯，等吧，可以等这个结果就可以了，肯定能等。嗯嗯，我有时候也想啊，怎么老遇到这种事？哎，算了算了，不聊这种，就是，嗯、你说是不好吗？是好的，为什么我觉得这种事情它有点什么因果？你现在你分不清到底是因还是果、嗯，但是起码你这件事情我觉得是做对的。嗯嗯，那肯定是做对，你放心，肯定是做对。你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你下吧，睡去吧。哦，嗯，哎，聊点别的嘛，聊点让我开心嘛，不然我明天也没心情。行，那我跟 K 爸爸，你要想插嘴你就插。哎呀，不是这个跟我没关系，知道吗？哎，真的是做了母亲以后，我这个就是这个心情啊，哎，你不能回想，你不能回想，知道吗？哎，真的是我有时候。那你就别想了，你这个事情你现在你已经做到你能做了，那你就等结果就行了。你想太多也没有用，你在这边胡思乱想没有用，你就等。现在啊，等结果。这些人呐、啊，说劝你的话也没用。听不进去的，哎呀，我听不进去。也并不相通。是不能相通的。对。是，这肯定。只能就是从第三方去说我最直观的感受，还有告诉你我的经验。这次。嗯，什么都没办法，你有还会遇到，再遇到的话就按你的第一反应去做，你绝对不会错。很多人都怕错，我就怕错。嗯，你不会错，阿姐，你只按你的本能去做，从来都不会错，只是最后的结果是不是符合你的想期待，这个是不能保的。我就想着他妈的下辈子投胎的时候，是不是我是这是浑身带金光去投胎，我靠，那不是挺好的？对啊，对啊，我真的，我想着，我说，我靠，我下辈子去投胎，是不是浑身金光去投胎？有可能啊！你说你，我今儿不问了你一句话吗？你纳闷你为什么总遇到这种事儿？我就问你，你的直播变成今天这个德行，你觉得是因为什么？我就感觉我是你一直心软，对吧？嗯、那这不是就是你做事的这种风格吗？八匹马也拉不，就是因为你有这种特质，所以大家才一直在这里啊。啊，这有到时候有、啊、到时候有结果了以后，我会跟你们说这件事情的。但现在没结果，我们就不说了哈。你可以说一下，确实是可以说一下那个泽汉他们的事情。但是现在泽汉他们啥都没干呢、啊，不天天在家里面窝。你爸还该拍戏拍戏啊！我感觉我担心他长毛哦。不是，
长什么毛？在家里面那不发霉呀、啊？不是不是，你听我讲，我今天我其实想跟你吐槽很久了，我突然发现一件事儿，干什么？就是阿爸这个人长了这么一张脸，但是实际上他平常没事干的时候，他笑嘚嘚，他不一定是在跟我妈聊天，他有可能是在看他自己的那个付款记录。他可能这一个月下来去看看他自己的微信支付、支付宝支付各种平台支付，他发现他省钱了，他就开心。不是不是你这家里边，我跟你讲这个锅我不背啊，就是你现在要把你爸抠的这个人设是要举到天花板去吗你？不是阿姐，你想一下，你们代入一下，真的，他赚钱也开心，但是省钱更开心呢。你是，就是看着自己家里的流水，不是刷他的卡吗？可能真的家里面那个绿豆汤那边给老板娘买个什么东西，也是从他的卡里走，所以平常交易记录、推送短信都是到他那儿嘛。所以他真的很有可能没事干，除了肯定不能一直打微信。哦，就是想着说，哦，我今天我老婆花钱了，哎，才花了十几块，是那种样子的，然后你傻笑吗？哎呀。对，嘿嘿嘿嘿，他这个东西不错，我得告诉他啊，我上次告诉他这家便宜，他就挺开心。他可能一上来真的打动我。我感觉不能想了，你不要这样子，就是你爸的形象老是在老被你毁灭，你都忘记了你给你爸都立了多少个名场面了吗？我都服了，真的，我现在我现在就很多情况下面有点没办法直视他了。你现在本来我就觉得抠这件事情已经大家心知肚明就行了，你现在又要把它形象化了，以后我看到你爸的时候，我看到他买个水我都觉得哇他好舍得哦，我靠，这行了吧你上次那个抠鼻屎或者是那个臭脚臭那个我啊，那我已经尽量远离屎尿屁了，但是生活的烟火气要有啊。你还有就是咱们眼里面他们两个人可能一个几个标签嘛，两个人长得都是天惨绝人寰的帅，身材好，你、就是、你现在太晚尊了，你说你等会儿，我突然想起来了，我的危险边缘，我必须得往外玩玩。你等我夸一会儿啊，就是长得又帅，然后就是又能演戏又会唱歌，是不是？性格又可爱，人见人爱，花见花开，车见车载。但是就是实际上他们俩生活中的可能真的那些鸡毛蒜皮，就是阿爸平常的这些生活上的小算计和阿妈的那个纵容，比方说也差不多哎，就是很难看到他们两个有说吵嘴这种事情。你看，已经快三年在一起了，没吵嘴过啊，没有哎，对、啊，没有。还有，到现在他也算比相对成功了哈，能拿到比较好的剧本了，而且时尚资源那么好，人缘应该也不错吧。上面的认可度也是有的，但是他心里面保持的那种纯真真诚，造就了他这种非常特殊的气质，就是帅成这个德行，我只想喊爸这么一种气质。他被笑就行了，真的。啊，是啊，他被笑就行了。啊，他那个他就是在戛纳这种地方穿着这么棒的这个行头哈，但是就是他那个。他那种自然而然的流露出来的他的得意，你看他们都说你在断崖式挽尊，你能不能不要戳穿？我挺累的。不是，不是，我是觉得就是你，我知道他帅，就是惨绝人寰的帅，我已经知道了。就是你，他抠我也知道了，这行了，你不要挽尊了。就是夸的我都觉得，我都觉得就是我是俊俊，我脸都红。我的天，我有这么好吗？我都会反思，不给人活路。我让我再夸会儿啊，我后面还有好多关于抠的事要讨论的。你还不如抠算了，你好不好吧？别夸了，我天哪，我脚趾头在抠啊。啊，可以直接那样吗？那不是不是你，我就觉得这种事情你也不是第一次干了而已。对，哎呀，他已经不是第一次干了，真的是就是。
算算的，抠这个事情应该不会被抬啊。上次说他那个脚的事，那个脚的事情都没有被抬，就是没理由说抠这个还要被说。不过主要是大家现在谁不知道？我必须得为我自己辩驳一下，就是因为就是我在我眼里的阿爸，他不是那种不接人间烟火的那种人，是相反的，他其实特别接地气。没有，我也觉得接地气啊。就包括他洗完脚然后闻一闻这种事儿，也没有什么。你要不讲他口酸了，我的天哪！就是我已经就是拐个十八弯了，你说的抠就行了，你为什么又要讲抠脚的事情呢？真的是，那是你提起来的，我把这事儿都忘了。我自己的就是这些就是斑斑劣迹哈，具体我自己不是，我也忘了好不好？你别提了，就是我跟你讲，反正在我心里面最抠的一个点的话就是真的在我心里面最抠的一个点，倒不是拿捏你妈哦，倒真的不是拿捏你妈，而是在真正的这个事情上面，他怎么可以做到一而再再？你要知道，真正主动报价，就是能让真正主动报价的人真的很少，就是真正有偏爱的人，知道吧？有偏爱的人，他能让他就是他工作时的人可能都会去报价，但是他自己本人去报价的情况是很少的，很少的，就是已经主动第三次把报价放在你爸的案头上面了，他居然就是我估计他真的是觉得好贵，然后真的把那个拒了，但是从来都不知这可能从来没想过说这个是已经是打了骨折价的那种哦，打了骨折价的那种，他打了骨折价他还觉得贵了，以后还在拒，然后就是你知道吧，然后就在真正的这边的形容你爸最多一句话，哎，这个抠收获，这个抠收获，阿姐，真不会把我给的那个鼠标垫拍照片给阿爸看吧？应该不会吧？他们没那么无聊，好不好？他基本上很少，怎么说呢？那如果说是他跟你爸那边有联系类型的话，都不会说是都不会找他做造型这种类型啊，没有没就是。怎么说呢，就真真他基本上不会说是主动去聊这些什么之类的，基本上都是工作上面的事情，而且他很忙，他有如果说是私下面类型的时候也不会去找他们，因为什么，他比较爱跟我们聊，跟苏神他们这些聊天，就或者是圈内人聊天，并不是会可能我感觉真正的那种心情跟我差不多吧，就是没有必要联系，懂吗？没有必要联系。然后那个你爸三番两次把真正给拒了以后，真正一气之下直接去了花花那里，一年都在他那里，就是你爸如果说是再去请他的时候，就他可能只会给一句话，就是滚，懂吗？就是气的真正就是说靠，老子去了，就是老子这边还有金主，这边还有爸爸，就直接就是溜走了。那你们没有，就是特别是花花这边的歌迷都没有发现他今年的那个火星演唱会的那个造型就是格外的突出吗？你不想想看是谁做的？对，你们不想想看是谁做的？是谁做的妆造？你就知道了。然后你爸是本来真的是因为你爸三番两次把他给拒了，然后他一气之下才去了花花那里的。本来那个时候是说是那个太子那个 William 他们那个团队是去真真他们那个团队那里去学东西的，然后说好是他真真以前的徒弟再带一个徒弟再去跟花花的那边的妆造组去一起配合去给花花做妆造的，然后就是因为你爸拒了以后他一气之下说我亲自操刀，对，他就是没事干了，知道吧？本来他信誓旦旦的觉得你爸应该会选他，懂吗？他本来信誓旦旦觉得你爸会选他，然后他就没有打算说去花花那边的，然后等了半天居然是被拒了，把他给气死了，然后他直接去花花那边的，都说他今年都没空。什么打一折，你让你曾老师免费算了打一折。对，双人的他可以不要钱。对，就是。对呀、啊，他今年他不会接了呀，他说他今年都全部都跟着花花的演唱会了呀。就是花花去哪他去哪，对啊，人家花花超舍得给钱的，人家今年的妆照特漂亮，是因为太贵吗？就是也肯定贵啊，那不贵的话你爸会拒绝吗？
就真正都已经把你巴嘎纳的那个形象或者是那些衣服装造又用什么，他已经想得一清二楚了，结果你爸把他给拒了，懂吗？把他给拒了。真的，他把你爸的妆造啊，去戛纳的妆造什么，怎么去一鸣惊人，在红毯上面亮瞎别人的眼睛都已经做好了准备了，然后你爸把他给拒了。然后阿妈还会说，我们俊俊就是长得帅，没有甄老师也是可以的，但是你要跟甄老师说声对不起喽。嘿，没事。甄老师说什么？他妈的，说人生意都不照顾，都打骨子架了还不照顾，哼！我缺你这个工啊，是不是？不是啊，那他都有钱去请 Andy 哦。对了 ，Andy 那边他妈是人家杂志方那边请的。我就说，怎么俊俊哪里那么舍得花钱去请 Andy 哦？啊，他那个西装头也是个大师做的呀。他什么？我不知道。就是上次我记得好像是微博还是哪里来着，不是让 Andy 之夜那个，对啊 Andy 他们做啊，但是我后来我才知道 Andy 好像是我狗的那边请的，他不是他自己花钱呗？啊，对，不是他自己花钱的 ，Andy 也不便宜啊。对啊，那肯定啊，人 Andy 本来就贵。对啊，我就想着我说我怎么不舍得花钱请 Andy 的，为什么不舍得花钱请真真呢？后面才知道是窝狗那边请花钱花出钱的，然后才想着哦，我说难怪啦，看到真真那个报价以后就觉得哇，你爸肯定是这什么价，没有写错一个零吗？这什么？然后就是把那个这个不要了。哎，你们看看，这就是房主这个厕所这个房主这副嘴脸。我从头到尾没把抠字和阿爸挂钩的，我只说事儿，对吧？不是你这是形象上手，我这个是讲事实啊。那事实上我跟 Andy 那边就是人家我跟那边给钱呐、啊，然后那个真正他们报价上去以后，第一个被 pass 掉了呀。哇，人家真正都已经把他的妆造那个妆造草图都做好了，我靠！然后那个气得他，他说哼，欠你这很大哦，就直接去了花花那里啊，是事实嘛。哎，这事阿妈不知道吗？阿妈给报销呗。不是啊，哎，我跟你讲哦，就是去哪里呀、啊？我打个比方哈、啊，如果说是去湖南卫视，或者是去别的电视台做宣传呢、啊，是你，除非你是那种常驻嘉宾型的。如果说是你是去做宣传的那种飞行那种类型，是一般是没钱的，知道吧？是没钱的，因为你要去人家平台那边做宣传嘛，就宣传基本上是没钱的，然后。特别是像湖南卫视这种，然后但是的话，你比如说你爸从海口这边去长沙那边录制《你好星期六》啊也好，或者是别的湖南台卫视的话，他要把那个发票给开好了，是可以跟那个湖南卫视那边报车费的。嗯。但是没有那个行程费，就是不是说没有行程费，是没有那个他来拍那个档期费没有。没有，就是自费的打煤，对吧？啊，对对，然后那个就是，但是你过来的时候，那个路费它是可以报销的。然后去参加时尚活动那些时尚趴，然后走秀啊这些类型的，或者是那些综艺节目，你都是可以报那个路费的。通告费没有，去那个湖南卫视他们那些做宣传，你好星期六啊也好。或者是去王牌这些也好，是没有通告费的，除非你是常驻嘉宾。嗯，化妆电视台有啊，但是你不能接受，你也没办法子啊。为什么？因为电视台里面的化妆师就是一般般呢、啊。电视台的化妆师都一般般，那基本上都自己带妆照，就是一般都是自己带，对，化妆。他平常在我们面前展示出来这个所谓的高冷男神的这个，就是高冷男神，没有所谓的高冷男神的这种形象哈，或者说是综艺里那种阳光快乐大男孩。没有，我觉得他一厢情愿。对，就对，实际上阿妈看到的是更复杂的一个版本，脸就没得说哈，脸是全方位无死角，怎么看都帅、哎，看着就可以忽略一切。撒娇也不跟你撒是吧？哦，撒娇也不跟你撒。啊，那你能见到多少啊？
他休息的时候在家里的时候，两个大老爷们儿应该也就是大背心儿大裤衩在屋里晃来晃去，最重要的就是没事干的时候，其实阿爸很有可能就是在那翻那个翻小红书，翻淘宝，翻 PCC， 翻京东，然后买个东西货比三家，看哪里买的，然后就是把这个价格还要念叨出来，就是说哎这个东西好啊，在这里卖这个钱啊，这下又便宜，哎呦我天，这个怎么这么贵，就在那儿自己碎碎念，然后他妈就觉得好可爱啊，长得那么帅但是这么会过日子。什么毛毛心目中的，我觉得咱妈可能根本就不知道什么这个什么价钱那个什么价钱，她只是觉得她这个举动很可爱。没有，基本上你爸都很少当着那面去买什么东西什么类型的，都很少浪费时间去逛淘逛什么，都这种东西都是你爸自己搞定就行了，你妈没有兴趣。啊，我说的就是阿爸嘛，淘宝1688。对，多多，但他估计你知道，我觉得你爸这个人跟你妈这个人就是超级无敌般配，就是你爸知道你妈对这个不太感兴趣，但他就不会在你妈面前就是拉他跟他一起挑东西或者怎么的，他都会自己决定好，他会问他你想要什么，如果说这段时间没有的买，你什么都就是没有打算要买什么东西的话，他就会你爸就会想着就是他家里面还要什么他就买，然后他不会跟你妈说商量，因为你妈不耐烦知道吧，不耐烦。然后他跟你妈在一起更多的时间的话是谈在外面的时候工作演戏的一些心得，然后那个吃的，然后你妈去出去打球，今天遇到什么事儿，然后回来以后这么就是两人就看剧本这种东西，他会就是这方面多，但其从来没有说是让你妈去什么研究什么厨艺啊，然后研究那个什么买东西的什么东西的。你妈，我还是那句话，就是你妈穿10块钱跟穿1万块钱的衣服，她没有感觉的。懂吗？他没有感觉的，就是我今天穿个地摊货，哪怕是君买的是地摊货，就是我也穿，因为我对我来说不在乎它是 LV 还是地摊货，然后你要就是所以你爸才会老是去找那些小众品牌，就是它不便宜它也不贵的那种，知道不？就是起码没有你妈那么寒酸，但是也不至于那么浪费。嗯，对，就是这个，我想说的就是这个。对，他很精确。你说抠就是，其实他没有必要那么精致，也没有说是很抠的那种，但是他就经常会觉得有一些东西他没必要花，然后他就不会花。对，对。但是明明有些东西花多花点钱的话，他得出来的效果更好，但是他从来不舍得。我光是说这个热搜这个东西，就是说现在本来就不贵哦，啊，他抠到什么地步啊？就是好多可以热搜的东西，他一个都没买。嗯，懂不？就好多可以热搜的东西，他一个都没买。那你想让他去买啊，十几万或者是几万块钱一个热搜，他就想着这个可以交我一个月的那个房那个物业管理费了。嗯，他是这样子的。然后有时候也去拍之后，也要想，哎呀，要缴什么费，或者是存多少钱什么的。我今天去拍这个，或者是拍那个，能存多少钱？然后今天出发的时候，我是商务舱还是什么舱的？能就是。就是和就是行不行方不方便这种，是他会想这种的。你妈不会想啊，只要你要是你让你妈想的话，你妈都是买最好的。哼哼，对，你在你妈心里面的话，贵的质量就不会差。这是不是也是因为我姥姥的这个想法也是一样的呀？没，传下来是小你宇宙他们这些人的罪魁祸首，是他们这些人。对，因为你妈她很少给她自己买东西，就是你老给你妈买的时候的话，就是也是往好的买，然后那个到你宇宙他们给她买了以后的话，也是不看钱的那种，往贵的买。对啊，什么代言服饰可以省巴黎世家的那双拖鞋吗？ KK 哦，对，看到了，想起来了。这早先女舅造的孽，哎，他就喜欢买名牌，还觉得名牌好。对啊，我早说了，就是你是说你看，就是你给哲瀚买十几块钱的，跟买那个浪翻他们那种哦，
或者是那种海澜之家，那种华伦天奴都可以，对他对他来说没有什么区别的。但是如果说让你宇宙他们买的时候，就往死贵，往死里面买那种贵的。但是所以就造就了，就是你妈的消费水习惯，就是贵就会就是好，懂吗？其实也没有，发现没有，其实也没有说是贵的就好。那个 LV 的质量真的很一般呢、啊，是不是？他就会觉得贵的有就好。然后那个就出去看买东西的时候，基本就是不太看价格，我就觉得合适就好。但是跟你爸在一起了以后，哇，他居然会看价格。嗯，怎么小雨怎么选的又贵又难看？那浪漫就那几样啦、啊，我也没觉得浪漫的有多好看啊。那也没办法啊，是不是？那没出那个蓝玫瑰之前，我没觉得浪漫有衣服好看在哪里？哎，不是华伦天奴？什么？还是一个帽子？我觉得名牌也不算，也不是说很好，因为很多名牌都只穿一次嘛，哎、没什么。就是挂那个品牌效应而已，哪里值什么钱？嗯、就是他做的那个成本价，那些牌子的成本价，哎，我这个我最清楚了，所以我自己基本上我没有那些牌子的衣服，就是这样子了。就我就很喜欢逛淘宝。在淘宝买那个马面裙呐、啊，买那些小衬衫呐、啊，那些二影我就觉得好好看，就比那些大牌子的好很多。那为什么呢？就是大牌子的质量还不一定我在淘宝上面买的好呢。嗯。什么没有？自从他代言那个361的以后，跟那个 LV， 你爸日常生活361，偶尔要营业一下就有 LV。那像你妈、嗯、你妈本来那个穿那个 Hogan、嗯、然后后面去打羽高尔夫没有鞋，然后又重新要买。我继续延续一下我刚才说的这个关于阿爸自己算账的这个事儿哈。我严重怀疑，实际上他谈没谈这个恋爱，他一直都是这样的人。他会因为自己买到就是合适了，抢到钱了，他会开心，因为他就是自己一分一分挣出来的，每一分钱都是。对啊，感觉跟你妈也没多大关系，因为她没跟你妈在一起的时候也这么抠。但是，就是咱们看到的，我们看到的，不包括你看的多。我们原来在就是领的花絮里面，曾经通过就是分析他们的口语，他们讨论过一起去那个看那个、嗯、那个信条。不是去看东阳的那个 IMAX 嘛 ，IMAX 去看那个电影了嘛？在、嗯、那个时候，关于就是淘宝的那个 VIP88的那个票的事情，可能阿妈从来都不知道，他肯定不会。但是呢，就是阿爸就会如数家珍的给他讲，这个东西是要这么换的。哎，我有什么 A VIP， 我是什么黑卡，可能阿妈就真的就像一个无知少女一样，形容可能不太对啊，但是就是这么回事儿，就是觉得哇，他好厉害呀、啊，这个人好厉害，懂好多。我一直以为我一直觉得我自己好有钱，原来这个人不显山不露水，他才是真正的有钱人。就是，就好懂生活那种人生，就是对，就是人家看我们就看着哈，也就这样了。但在你妈眼里面就觉得好能干，为什么？就对于你妈来说，让她弄清楚优惠券或者是那种凑单那种事情，对她来说就天塌了。对，一开始阿爸可能觉得跟这哥们聊聊游戏，发现了他也会，那我聊别的吧。聊聊购物吧，我靠，这个不是、这个、你不觉得这对你妈来说就是简直你爸就是个英雄吗？你看，就是首先就是对各种软件 APP， 你爸就是那种规则了如指掌，你妈屁都不懂。然后那个你看像那种淘宝啊，看到你爸能抢到菜那种啊，就觉得简直他就是 hero， 知道不？对。啊 ，my hero， 真的是，对啊，好厉害哦。然后这种事情对我们来说就觉得哈也就这样，但是对他来说就oh my hero。对，就是所以当初就是关于他们为什么会看对眼儿，和阿妈为什么会对他感兴趣，他可爱在哪儿？你说长得是漂亮，少年感是重，我还是百思不得其解。就是阿妈也算啥都见过，啥都吃过了哈。
但是你不看你爸是就很喜欢他，用这种崇拜眼光看他，以后的话现在也把他宠成个就是本来就是生活白痴，现在就是就是他接手了以后还是生活白痴嘛。对，就你爸吃的就很开心，其实你爸就很享受，很享受他哇哦俊俊好厉害的那种吗？嗯呐，嗯呐，那所以现在就是在我们眼里面一个 VIP 爸爸，就是一个一年88块钱能搞定的东西，对，但是在阿妈的眼里就是すごい，好厉害，哇塞，哦，还可以这样子，哦，还可以换票。这个票都可以不花钱呢，这一年得花多少钱？所以他们在那个战狼录播的时候，阿玛才会那样说，他每年花好多钱。我估计那好多钱可能还没有我花的多，就是那个时期的阿玛哈。但是这个东西就有意思了，就是说阿爸用一个非常初级的 VIP 爸爸会员套到了一个媳妇儿，就是生活小高小小能手。你们真的也别觉得离谱，哦，你看像你妈哈，你妈真的是被宠到团，就是美团不会用，就是怎么定位哦，怎么定位浇的那个绿豆汤浇的暴躁了，然后就是说老板娘你不用，就是你不需要会知道这些，你们要知道哦。就是之前是不跟你们说过，让他教他用那个洗衣机，然后自己按那个按钮按错了，然后洗了半天还没洗完，他一直是说那个是不是坏了，然后把那个电源给拔了，还要打电话让他们回来说那个洗衣机坏了，然后一直不脱水，还一直在那里转，然后他以为坏了就把那个电源给拔了，然后叫人家汤他们回来看，那汤回来看以后的话，就是那个工人选的也太过分了，然后他就是汤没办法，就把那个电源给插上去了，以后的话就显那个立即脱水。那个脱水，然后后面告诉他说你那个按钮那里有扭错了，或是怎样的，然后教完了以后的话，那下次确实是会了，知道，确实是会了。然后就是有一个点是让就是汤直接说你可以不用会，就是教那个美团，因为那个时候汤还是会怎么说呢，也没有说是全职跟你爸，或是也没有全职跟你妈那个时候。他还是会要在外面做一些工作，就是定时定点的会回来拎饭回来给你们那个时候投养，就是因为你妈这个美团一直交不了以后的话，才导致了汤要贴身，导致了贴身，懂不？就是那个教他，因为有时候汤他可能要去，因为那个时候汤还没有全职做你妈助理的时候，他有时候可能还要拿一些东西给你爸他们那边，有时候还要去工作室，然后有时候还要去片场那边或者是买东西，他并不是说中午的时候或者是晚上的时候都可以回来，懂吗？都可以回来准时回来给他带饭或是怎样的，所以的话就是想跟他说啊，到时候我不想再跑回来，就不想在中间再回来，就是折返回来太累了，然后就在那里戳戳戳他手机，教他用美团，然后教他用定位再输那个具体的那个地址，然后已经搞完了给他了，还是不会，就教了一个下午，然后就是他就说你什么都不用会，你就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后面回去跟他老板说怎么办，连个美团都不会。我都怕他饿死什么的什么类型的，后面你爸想了想又说你不用干了，你去那个你去跟他了，就是怎样怎样的，以后就变成了汤要去买菜，就变成了那个陪嫁丫鬟的一个关键点，就是因为那个美团，不是说不至于教不会，是他真的就觉得他不应该会这些东西，这好难，你知道吧？他很烦，他没有耐心。你教他要这样定位，这样子哦，然后又不会了，哦，又不会了，就是老不上心了。那总觉得我不应，我就不，就是这东西好难哦，我不应该会，懂不？哦，他就不但自己不会，然后突然他一开始以为空俊是对，后来他发现不是你，这个人好厉害你，你不是跟我一样不应拍戏这么忙，他会买东西你。不是五分钟，你不觉得他家里面已经就是不管是他朋友也好，家里面人也好，已经把他宠成了一种就是他不会是理所当然的事情了吗？你要知道这种习惯是很难扭改的，这种事情真的很难扭改的，因为他身边的人不管是家长也好，朋友也好，已经几十年了，就是二十多年了，从他们认识开始，从他们跟小雨他们认识开始，跟就是
给他的一个认知，很大的一个认知是，就是他可以，他不需要会这些，不需要会这些，所以你再教他，让他就是会就是你们应该会的东西类型，然后他很不耐烦，他没有那个耐心，然后就觉得这东西很难很难什么的，后面回来他又跟你爸抱怨说这东西真的好难学不会，你爸就那你爸只能说什么，你爸只能说你不需要知道这些，我来做嘛，然后后面就是你爸哪怕是在外面就是拍戏了也好，就是家里面的那个你们也知道啊，美团那里可以定位嘛，哦可以选地址嘛，就变成了你爸来买啊，然后后面汤回来做贴身丫鬟里，然后的话就变成汤去买菜回来煮啊。停，阿姐，我明白了，我突然醍醐的灌顶了一件事情。他在超 A 里面，不是人家问他，刘涛问他，你想让对方改掉一个什么毛病吗？阿爸不是说了一句，他说他都不会买东西，他的东西都是助理给买的，你敢信？但是他在说这件事情的时候，实际上他是想嘚瑟。早早的买东西这件事情，在拍领的时候就已经是阿爸在做。他在表达阿妈不会买东西的时候，当时我们只是觉得哦，原来他什么都不会。我也不太清楚他到底是什么时候接管他衣柜的，但是你们看到莫名其妙老是穿那个情侣装，老是穿那个情侣装的时候，你就知道了。但是你们看，现在想一步一步的。现在我说完这个，我要说他的下一步，他在表达了自己的全能之后，他又得示弱，因为到底对方是一爷们儿，他得让对方还得有成就感，觉得自己依赖对方。那他依赖的方式是什么呢？就是所谓的经验，就是在拍戏的时候一些生活的小经验，垫子喽，还有穿裤衩子喽，这些事情是要听前辈的，他可能会抱怨。就用那个狗狗眼儿就看着阿妈就说，哥，这个天气好热呀，你们平常那个除了不穿戏服的时候，你们哇，你妈那个时候得就是成就感就来了，立马又对，就是毫不保留的分享。他不但分享，他还上手，他会用他那个小手啪啪啪拍阿妈的后背说，不懂了吧，穿运动短裤啊，然后留头发呀什么的。对，阿爸肯定有长的短裤，但是不行，我得让他看见我的腿，我的腿又白又直又长又细，我得让他愿意上手摸，愿意上手捏，我就得穿很短的短裤。对，你比我懂，我是不太懂的，你比我懂。怎么着，这就不就成了吗？这不就成了吗？不但前辈夸他啊，小兄弟挺听话哈，对，就要穿短裤，但是你这个短裤怎么那么短，你看我这个都过膝盖，我的膝盖可不能受风。没有，我跟你讲，你五分钟，我觉得你要不是，我觉得 UC 应该要挖你去做新闻稿那边，没个十万一个月哦，没个十万一个月你都不去干。那为什么就是对啊，UC 最厉害的是什么，就是看图说话。我觉得你那个你的能力的话是可以看图写小说去，对， UC 缺你一个人，上次就看你了，真的。嗯，怎么对，我觉得 UC 的一步那个 CEO 不过来挖你真的是可惜了，好吗？对， UC 的 CEO 应该要花高价过来挖你，对啊，上市指日可待。然后那个手还在人家膝盖上摸，你这样不行的。哎呀，你这个，你看你这个半月板多丝滑，我这个可是不全了。马上阿爸就顺坡下驴，怎么了前辈，你发生过什么？然后就秉烛夜谈去讲他这个膝盖怎么受的伤，跟篮球的爱恨情仇，和他后来打高尔夫。然后阿爸就问，那前辈你现在都拍戏了，你还有时间打高尔夫吗？有啊，每天早上4-5点钟啊。哎呀，真好，前辈你好勤奋哦，你都不影响拍戏呢，我也想试试，你哪天打球我跟你就是啊，我们集资给你买笔。我们集资给你买笔。对，你不惜产出可惜了，真的。我们集资给你买笔。怎么样，串起来了吧，是不是特别合理？不是合不合理的问题，我都说了 UC 能不能上市全靠你了。好吗？哎呀，秉烛夜谈，哎，人家这认识才多久啊，都已经就是
人家这叫彻，就是彻夜拥眠，你这还秉烛夜谈呢。不对，彻夜拥眠得是打完高尔夫，因为还得再上手，就是怎么擦枪走火，一定是过度的肢体接触。阿爸得制造机会，让这位前辈不停的上手摸他，摸他。但是他们滚真的很早啊，你那没就没有想过，就纯粹只是想滚，然后滚出感情来的那种嘛。我觉得男人真的挺下半身动物的。然后就从下半身进化到就是上到头脑，我觉得需要个时间，就是看你那个次数多还是不多，越多他越上脑。阿姐，来，现在到时候让你公布一下，他们拍戏，他们开机5月28号，他们滚是什么时候？我其实你这么问我也不太记得，反正就是都说很早。你一周吗？啊，我也不太确定这个时间，因为时间过得太久了。你们以前在问我的时候，可能我还真的答不出来，我没兴趣老是去记这种事情。拍到第几集的时候滚过了？对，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不久那时候，那个马姐刚刚说，哎呀，他们两个好像没什么感觉啊，就过了两三天以后，他就滚在一起了，就是滚到一起回来了以后，就是那个马姐说完蛋了。嗯。对啊，但是那个陈导就说啊，玩什么蛋，这种状态是正好的，这种状态是正好的。抱抱举高高了呗。对呀、啊，他们在剧组说，哎，大把剧组夫妻，见怪不怪。人家陈导都说了，这种状态是最好的，那你哪知道出，就是戏都拍完了以后还这么黏黏糊糊。在片场的时候，阿妈有坐过阿爸的大腿吗？也没有这种情况吧，可能有，但是我们印象中没有。但是会贴在一起坐，你妈真的很喜欢用个小食指一直戳你爸。用什么？就是伸个食指戳你爸呀。哦。你没发现吗？真的，他很爱戳，戳哪里都戳。就戳什么手臂啊，戳胸啊这种啊，他经常戳。又不是没看到。是啊，刚开始的时候，你爸就很紧张啊，你妈其实还好。你爸很紧张啊，然后马姐自己看的时候说，靠，怎么办哦，都不来电。然后那个陈导也说啊，紧张，他不但要拍戏，他还得泡妞。对，是放不开。你不是说他紧张，他放不开。然后后面那个马姐跟陈导就说嘛，就是不太对劲，你知道吧，就是那个感觉没到。然后后面就说嘛，完蛋了，他们要就是想一下怎么让他们熟一下，彼此熟悉一下，就是放开一点点。但是也没也那个陈导跟马姐也没做什么呀，但是他们俩就滚在一起了，不明白为什么就滚在一起了，也不明白怎么就滚在一起了。然后再回来拍了以后，哦，你爸看到你妈都荡漾了，然后那个马姐说完蛋，这是怎么了？然后那个陈导都说啊，你不管他，这种状态拍戏最好。然后后面就黏黏糊糊的，就这样子的，真的好黏糊，越看越黏糊。到现在3年的物料还在盘出来一些新的黏糊。哎，也得过，就你妈出事些，哎，你妈没出事的话，新的东西都噎死你们。那就你看多不公平，只噎死你一个人。啊，跟我有什么关系啊？我说实在的，我也没有见，我就我自己都没有见到很多啊，也没有说是噎不噎死我的。我一个问题，哦，你凡尔赛，你见到不是很多，也比我们多。那个该是大家不能见的时候，我也见不到啊。那说实在，现在也是靠，也是汤他们那边说的时候才知道啊。那说白了，那说白了哈，说句难听的，那你们又知道汤是哪个？人家说人家是真是假，有没有这个人呢？是不是？你们也就听得开心就行啦，是不是？哪来的那种？做这些。那时候还讲这些，现在哪来？不是你们不要告诉我说你们又去盘人家汤了，我靠，汤到时候告诉告说你们人肉，我跟你说，你想他主要是正好最近那个不是领开拍然后3周年嘛，然后大家又开始盘那个以前的一些花絮，然后总会看到汤的身影。就是啊，就是盘着盘着，就你爸妈不是主角的，因为都盘出江来了，然后就老是盘那个盘到你们汤在旁边的姨母笑是吗？你看现在你们汤还能姨母笑得出来不？喂，都是社畜，谁还不体谅谁？
现在我们看以前的照片，第一反应是快看汤在这里，快看汤又在那里，然后我们角度都不是看咱爸妈，都看他了。我也觉得他胖啊，就是有点小肉肉，但是他老是说他那个什么的，我说他，我说你这样子刚好，你看到没有，他不是那种瘦的，但是他也没有说肥啊，就有点小肉肉的哦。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我说你的骨架子就不大，你再瘦下去的时候，你的胶原蛋白都没了，我觉得你现在这个样子很好啊，所以其实他也挺喜欢他现在这个样子，那头发一直都没有很长啊。你看到彪哥，汤就是盘你爸妈，去盘人家汤马拉姑干什么？你们盘九六幺汤马拉姑都懒得理你们了，老是盘他。你们知道上次盘到那个母去蹲去小区里蹲他去了，吓得他买那个买菜都不敢走正门。对啊，吓得人家汤买菜都不敢走正门了，你们少盘人家了啦。什么起起伏伏胖胖瘦瘦，你刚刚开始跟你爸妈的时候你其实身材挺好的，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后面是伙食上来的嘛，那个大小彪哥的那个肚子不约而同的都大了。什么汤白啊，去拍领的时候都晒黑了好大圈好吗？母还知道小区啊，也不算是母吧，那个游戏你也知道，游戏海泽他是转母了的，就是一帮那老海泽那边知道他房子在哪里是很正常的。对，那些师生，你就是你们知道，我们之前的时候老是说汤马拉姑，他们是想要证实我在就是要我翻车，你要知道啊，那时候抬我的可不是我们家的人抬，就是狗尿抬也抬。然后那个什么那个母他们那边也抬，我们家的也抬，但是然后母他们那边的师生就有去蹲那个蹲汤马拉姑啊，就是想让就是抬我嘛，就只是为了彻底抬我，然后汤马拉姑看到吓死了，都不敢从正门走了。小彪哥，大彪哥跟你爸差不多高啦，小彪哥跟你妈差不多高。我说实在的 ，KO 真不是我那个什么，五分钟你现在看到那个小彪哥，你还认得出来不？我认不出来我。我到现在也没认出来。我也认不出来，我有点脸盲了他，我真的是。现在他们依然抬我，哎，我们家也抬呀、啊，就是这不是三个并行吗？母他们抬，狗尿抬也抬，我们家的也抬，我都习惯了。大小表哥是兄弟嘛，不算是亲兄弟，就是发型跟衣服穿的差不多，所以就感觉人很像。什么？不是他有看到啊，那帮人就是这里偷偷摸摸什么的，听到他们讲话，他那时候戴口罩啊，吓死。后面连夜，第二天连夜飞北京去了。刷说那个时候都跟我在说了，不要让你们不要再盘他了，就是就很怪，你们让你们盘那个谁啊，彪哥他们去。你问汤的生日礼物用没用，我是不知道啊，汤都没讲。汤怎么没被打？那你怎么就没有想过这是你爸妈的日常生活用品呢？为什么要打人家汤呢？五分钟。哎，你睡着了。没有，他们说汤为什么还没被打，就是我就觉得这帮人就是有点过于单纯哦，过于单纯，哎，你就没有想过这东西是日常需求的哦。对呀，我刚才讲了这么多，宝们应该 get 到，就是如果啊汤很会的话，买那种大尺寸大 size 的话，阿爸应该还挺开心的。那个东西吧，就是用阿姐的话说，他们用的也不会是特别频繁。那如果阿汤给买个大礼包的话，短期内的给你采购，不用走这个心思了，总好过哪一天突然要用，床头柜抽屉打开里面一个都没有，那多担心啊！还省了一笔钱。对呀，就是皆大欢喜的事情。
冲到彪哥，哎，你放心了啦，这帮人气很怕硬得很，你看他们敢凶大彪哥嘛，哎，不就那样。频繁的话就坏掉了，频繁的话小发发要坏掉了啊。对呀、啊，你这毕竟不是女孩是吧？弟弟，心静自然凉。在广东，在广东这句话就是放屁，空调自然凉，好不好？反水，哎呀，怎么说呢？就我发现，就是也不只是你们去盘汤 KK， 你们发现没有？就感觉好像全世界就只有我们对汤不感兴趣。汤啊，哎，汤是啊，好歹是个保镖，大彪哥当然要有生人勿近脸了。就最近别问最近啊，最近没有什么消息，就是只知道最近窝家里面没有什么东西好讲的，因为为什么你们汤姆拉姑也没有出现，也没有出现什么之类的，什么有没有什么进展？嗯，你说是案子的话，其实我现在不清楚是什么情况，好吧，我现在也不清楚是什么情况的。还在深圳？没有哦，汤不在深圳了，汤不在深圳了，汤不在深圳，汤回去，他已经被贬值了。对，他被贬值了，已经回到老板娘身边了啊。那太后那边下忙完了以后，他就被贬了。但是老板娘现在好低调哦。对，太低调了，就是没有什么好讲，关键是也没有什么事情，就是生活嘛，都。来来回回日常都这样子，对啊，有好玩的事情的时候我肯定会跟你们讲的，但是现在暂时没有，天才又热啊，快到点了，我们准备溜了哦。什么有没有再穿红内内？好像今年都一直都是红内啊。啊，真的？对啊，什么还我们汤逛吃自由？哎，你们汤你得看情况了，是不是？冲在什么东西，爬在冲板上冲，等等，嗯，酒店什么租房，现在还是租房了啊，现在租房，他们知道北京人的事情吗？啊，这种事情交给律师处理就行了，没那么快的啊，不是你们就不要老是问那种什么杨野这种事情了，我在星期一还是星期六的时候啊，星期六的时候我都有说过这个问题了。那个然姨的事情就不想再说第二遍了啊，了有律师处理就行了。嗯，海口人民不觉醒，汤有机会浪啊。嗯，你得看现在这种天气有什么好浪的，真的是有煮饭阿姨吗？我这个我还不清楚啊，真的这个还真是不清楚。有煮饭阿姨没有哎，不太清楚他们那个现在的目前情况。晚上逛夜市，你要是其实比起夜市，你妈更想知道有没有早市。什么晚上才会出来，白天出来的是勇士？对啊，太晒了，真的。哎，说插播一个事情啊，我现在其实在跟你们聊天的时候，我手里的工作也一直都没完，因为我这个月就算是残废，我推着轮椅我也不能休息。嗯，咱们的整体的理财的市场要大变动，未来下半年会有非常非常大的变动。我最近可能还会再挑一天把这个专题再讲一遍，然后时间上面听你们的，有兴趣听的话还会是晚上跟阿姐不冲突的时候，我这个月会再讲一次，然后后面就不讲了。你们想，不只是利率的问题，这个事情特别多，千丝万缕帮你们。你用你自己直播间讲吗？你别到时候小心被加了，我好像最近这些是敏感词哦。是我，所以我要想办法把它变得，就是我肯定不会讲敏感的东西，因为平常我们公司查的特别严，我们公司是央企，平常的就是朋友圈，你没发现我很少发吗？我不发的。我懒得发，因为这些东西往好了变吗？其实我跟你讲，一直都有好跟不好，你得看你怎么看待哦。对 okay,、所以我想
我等不得我身体舒服，因为过了30号就完了。我在前几个月的时候帮一些小橘子梳理了一下，然后我最后这个月呢，我把大部分的工作都推出去，推给我团队里的人了。我手里面我就给我那几个大客户去做个收尾，所以我没有特别忙，但是我会盯着他们比较忙。你又不这两天，你要不这两天就我不播，然后你来播，你自己播，然后让他们去你那里讲这个，但是你得不要太透明这个东西哦，因为你小心会被加掉。因为现在我这边我也接到通知，我有接到通知，就是现在这个事情他就是不顺势内部信息，然后。就是内部信息，然后他那个他还没有真正公布，然后那个数据这块也没有再公布的一个情况下面的话，你有先谈的时候，先就被加了。对，放心吧。我应该是这周吧，你们挑是周三、周四的晚上。你们自己去找文总那边哈，你们对理财这块感兴趣的话，自己去找。我做一个直播的预约吧，我只讲一次，银行的事情我再花时间给你们讲一次。他们又说过了这个月，不是他们也在问银行养老那个有必要吗？哎，那天你到时候那天你去找那个文总姐他们那边去聊。银行的东西可以买，但是也可以不买，这个不是非必要啊，没有关系的。他到时候他有门槛，然后还有门槛的，跟你自己。跟你自己的实际的收入挂钩，别太被牵着鼻子走。对呀、啊，里面的弯弯绕我给你们讲清楚。有就买，没有就拉倒，这种都是闲钱的问题。嗯嗯 ，OK。那个可以私聊发给我，想听什么发给我。是会跟养老有关，然后还有我们下半年的时候一些，就是跟利率很多东西上的变化。你不提问也没事儿，我自己有一个框架，我要讲什么讲清楚之后，应该就是这个一个月之内你们要动的话抓紧时间，因为到下个月的话很多东西就完全不一样，是天翻地覆。我很荣幸肉眼可见，就是眼见这种变革。会有一大波人后悔没赶上这个末班车。你们就是认识我，知道这个东西，听完了之后你们自己用自己的方法去。今年不适合买房。对，别买房，不要买房，不要买房。今年不适合买房，也不适合卖房。刚需可以。对，刚需可以。刚需你必须买房的时候，今年是合适买房的。但是如果说你只是想说，哎，你又有住的情况下面，你就想多一手房的情况下，完全没有必要啊。嗯。对，我有可能是周四吧。哎，你们看他动态了，好吧？我反正这个时候他讲的时候我不掺和啊，我不参与，你们自己去。对，我会在我的房间讲，不用阿姐这边。嗯对，这边就是聊天，我那边我也不会时间很长，然后我会再带着你们去做一次，就是我曾经讲过那个四象限图，我希望你们每一个人心里都对自己的小钱钱有概念。你自己到时候你想一下呀，怎么讲的让你家听得懂哦？你这种东西别到时候就是讲的时候的话，就只有我 get 到，我跟你说。放心啦。OK， 不，我已经说完了，我应该大概率会是在周四，我会发那个直播的预告的。我看一下哦，是这个月，上半年的那个浮动定律基本上是会定时，下半年的时候有做小调整，但是它到底是上调是下调的时候的话还是个未知数。但是如果说是按照以往的一个规律类型的时候的话，上半年它的那个调比幅是有点上升的话，下半年是绝对会降的，这个是往年的一个规律啊，往年的一个规律，不出意外，从7月份开始的就会慢慢的往下滑，然后到那个10月的一个是冷风期。冷风期的时候的话，就会一直到这个年尾完了以后的话，它第二年的时候的话，银行各大银行它会又再开始乃至到我们的我们的税务那边的，特别是我们的税收，我们的国库这里，它也会再重新规划另新一年的一个就是财务数据，然后它的那个用费的一个占比，还有一个那个实惠政策，然后怎么拢金，然后怎么回流，他会考虑这些问题。对，他会考虑这些问题，然后又会在新的一年的，他会是分季度来，到时候看你就看，如果说是我们今年的时候，他那个浮动率他是隔一年是已经搞一两年的话，他可能会在
3年左右，它都不会再有太大的变动了。所以就刚才为什么五分钟说，今年的如果说是6月份这边的话搞不定的时候，有可能会，嗯，如果说是今年的一个任务完成，对，如果说是今年的任务会完成，可能它的可能的那个延期延期性可能会到1到3年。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得懂啊？到时候你们自己找你们五分钟，我对这个没什么兴趣。嗯，懂吗？我懂，但是没什么兴趣。碰过了，我知道他的风格是什么，我很放心，所以我就没什么好说的。对，拜拜，我们溜了，到时候你们自己去找五分钟哈。嗯，对，拜拜。嗯，晚安。哎，这种东西就是有闲钱就才考虑东西。妈呀，这东西就是就温饱状态的时候，考虑什么理财的那是。拜拜。拜拜。